来节目呢就开始，咱们邀请中国听众朋友啊，作为来欣赏这首的歌曲，这是咱邦桥李太太来点播多出米烟球的歌曲。这首的歌《何日君再来》。来，感谢啊！这首好听的歌曲，这是在大理板桥呢，啊，咱这位李太太所点播哈，哈鲁米所唱这首的歌曲《何日君再来》。今嘛要来加进行着咱今仔日啦，台湾人俱乐部的节目，全部由着咱盛产公司好意为咱赞助提供，咱全国免费的电话专线0800-0500-6688。节目有点小李阿星，小李姚人，感谢你，张学军，在咱线上来甲咱做这个诚恳的服务。宁波各电台拜一到拜六，咱伫咧下晡呢，这是3点到5点哈。伫咱台北、新北家人，咱拢收听会到，这是家人轻松电台 FM96.9。大台北日式和平台湾文化广播电台 FM97.3， 在咱大台中全球电台 FM92.5， 大台南爱乡电台 FM90.7， 高雄甲屏东南方之音 FM89.3。以上咱这电台呢，也来甲咱做着这个联合的播送。另外，在咱这个 FB 呢，大人俱乐部的粉丝耶，有完咱现场节目的直播哈。好，来感谢。好，来感谢哈，今嘛就来加进行着咱今仔日啦台湾人俱乐部的节目。2021年6月7号，今仔日是礼拜三吼啊。今仔日整个台湾的天气呢，这个各地差不多是分量增加，侪分较好天啦。啊，不离个呢，这个午后过了部分所在会出现着一挂短暂雨吼，也山区可能有较大雨势发生的机会。
旧历行到4月29日，啊，那气温的方面，对北到南温度24度到33度，这是咱天气状况，我听众朋友来做一个参考。来，感谢啊！今晚就来甲进行着今仔日的节目，咱开始来甲看新闻。来，咱特别报新闻进行，有缘今仔日来甲申报一件这个中国病毒武汉肺炎吼上新的情形。今仔日本土感染吼有274人，啊，包括一名境外移入拄啊好275人。啊，25人死亡吼，累计吼啊，这个死亡的人数333人啦吼。啊，指挥中心今天去表示啊，新增加的274人吼，本土的病例142人查甫的，132人查某的，年岁伫4岁到90多岁之旁。啊，发病的时间伫5月14日到6月7日。啊，个案分布伫新北占162人，啊，来台北吼占63人，啊，桃园15人，苗栗12人，嘉南10人，彰化甲南投各3人，宜兰2人，台南市、嘉义市、台中市、新竹县各1人，啊，其中吼啊，这个新北吼。啊，这个新北地区吼，这个免报啊吼，这咱都叫报啊。啊，今仔日吼25人死亡的案件吼，啊，有20人是查甫的，5人是查某的，年岁50几岁到90几岁，这旁拢有。啊，案发吼，啊，这个破病吼，啊，病发的时间伫5月11日到5月30日，确诊的时间伫5月17日到6月7日。死亡的时间是5月29日到6月7日吼，啊，这段期间，这以上甲咱听众朋友做这个啊，中国病毒吼啊，武汉肺炎今仔日上新的情形，好，了解就好啊，啊，200几个啦吼，啊，即卖迄个啥物咧矫正回归，这已经无啊吼，那无啊了后，这无定过一阵啊，累积一个，看接会过来啊未，啊，若接未过来，搞不好，伊就爱过来你甲报一遍讲。还搁再堆加偌济啦，嘛不一定啦吼。啊，这个疫情看起来，还搁是无落来吼，还搁是无落来，是有较少淡薄啊，但是看起来还搁是无落来安尼啦吼。好来，这死亡会真悬吼。嗯，这全世界排起第一名。对，哎，死亡你讲全世界排起讲第一名。嗯，今仔日吼拢几啊百。这当然啦，各种讲法拢有啦。拢几啊十个啦，不是几啊百个。哎，拢几啊十个嘞吼啊。讲到到底是几各种原因拢有，譬如讲较甲年岁较大诶人感染着诶啦，啊无咧，年岁较大诶，条件拢共款啦，条件拢共款，白条件，迄条件拢共款啦。有，是咱台湾即届即个病毒是较歹，还是安怎？我毋知，还是讲台湾人较无抵抗，还是安怎？有希望率比世界算上悬诶。吓啊，这实在是好好啊，探讨者。电视、新闻报纸有咧写哦，吼安尼吼。好啊！在注意讲台湾人的健康的问题。对对，你像今仔新闻都报讲，即嘛倒一县市有无？一口罩内底带4个人嘛。嗯啊，4个人了，即个厝内人第二后生咧联络的时阵奇怪啊！即厝内有因老爸、因老母、因兄哥，啊，搁一个小妹啊，啊，卡怎样电话卡拢卡无安尼啦？即嘛一个装起现场吼，啊，请里长甲警察来，将门撬开了，俾你一个看，食力啦！因老爸甲因老母拢过往啊。啊，因大因兄哥嘛过往啊，啊，因这个做小妹啊，诶，发热，哦，当咧发热，啊，人足虚了，着紧送病院啦，啊，结果甲切起来了，一口罩4个全部拢着，拢着吼，啊，这啥物原因？因为伊之前啊几工啊打联络尔嘛，之前几工啊联络的时候，因小妹讲因家人拢咧困安尼着着，啊，结果过无几工，搁再联络袂着，人拢已经死啊。哦，都已经死了。咱这个病，咱台湾这个发生的病毒啊，到底有个变种无？咱唔知影咧。无啦，同款是英国的变种的病毒啦，吼，安尼哦，啊，那也真歹啊，安尼吼。有，啊，所以这个对这死亡的这个吊着死亡的几率真悬啦。这得用专家去研究啦，研究看卖啊。应该讲是讲咱的迄个做啥呢？迄个确诊率有无吼？可能还佫有足侪拢还袂吹出来。哦，所以因咧外国所谓死亡是以。确诊了后死亡咧做比例嘛，啊，咱确诊率还袂全部吹出来，确诊率就等于200几、300几，迄拢算低啦。啊，但是死亡的时阵，这个甲人安尼平均起来话，死亡率就变悬啦。
啊，这是咧专家，变一声一声的，就变悬起来。以台湾来讲啦，对，这到底台湾人的抵抗力较无，还是安怎，咱都唔知哩吼。这应该好啊，医学解释。有啦，因为咧研究讲到底问题出在倒，啊，像咱头下讲的讲。年岁较侪，人钓钓较容易过旺啦，啊，即个就做慢性病，啊，外国人嘛是同款有年岁侪，啊，甲慢性病，拢同款。所以条件一切拢同款啦，啊，台湾内死亡率低较悬哦，这应该好啊，查出原因啦。对了，来，另外咱遮有看到一篇吼，即个上新的注射的对象吼，咱伫今仔日已经有来公布啊吼。啊，这上新的注射的对象吼，啊，当然伊这公布了后，到底是伫当时要做吼，嘛啊，佫无一个确定呢。啊，咱来甲看卖吼，本土的疫情啊，即马啊佫无法度人得落，真无容易摕来到手的150,000剂的莫德纳，今仔日开始做啊吼，今仔日开始做。啊，若是讲日本所来赠送的1,240,000剂 A G 的疫苗，嘛变讲本礼拜来。完成防寒检验啦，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这个公布吼啊，公费疫苗注射的顺位吼，啊，这第一吼，会当得到这个注射的顺位的人，就是医务人员，吼，这个有职业登记的医务人员，啊，包括医疗院所的非医务人员吼，啊，这总共有500,000。过6,000人，吼，500,000过6,000人。啊，来第二顺位会当做得到的呢，就是中央甲地方政府的防疫的人员，啊，维持防疫的体系运作的中央甲地方政府的重要官员，包括卫生单位的第一线的防疫的人员，也佮有港口执行边境管制的这个海关检查人员，啊，这个证照检查人员。包括检疫动物、植物的检查人员，包括吼啊，这个安全检查人员，也佮有航空保安人员吼啊，加第一线工作人员。啊，来就是吼，实际有执行居家检疫吼，甲这个居家隔离者吼关怀服务的工作，可能去接触着吼啊。头前咱所讲的，即个对象的第一线的人员，啊，即内面有警察。包括吼送三顿饭的人，传理长、林长、李干事拢有可能，啊，佮有即、這个啊，粪扫的清运人员吼，啊，心理吼咨询、特殊状况情况等人员，啊，另外就是实际执行救灾啊，包括救护人员吼，啊，真内面有消防队、有民间的救护车执行紧急救护技术人员。啊，搁有即个第一线的海巡人员啊，岸岸人员吼，岸巡啦。啊，另外啊，搁有即个实施空中救护的勤务人员。啊，来第三就是安那吼啊，即、這个高接触风险的第一线的工作人员，包括吼、啊、咱台湾籍的航空人员啊，包括国际吼啊商船人员就对啦，包括防疫的车队的驾驶。啊，搁有港口吼，包括国境的这个人员，第一线作业人员，一个港口入境吼啊，这个旅客活动啊，接触的旅客的第一线工作人员吼，啊，执行港口啦吼啊，这个码头啦、仓库啦吼啊，港口啦，包括吼治安、环保等这些个管理人员，饮水等各项的作业吼啊，这第一线。啊，来就是吼、哦、特殊的状况吼，因为外交也是公务，必须要派出国的人员，这拢是就对个啦吼。啊，包括吼、哦、啊，这个啊的人员吼啊，伊的这个厝的家属，代表国家出国的这个运动选手，这拢是吼、哦。啊，另外就是搁有这个啊机构啊，这个社福吼、哦、照顾体系的人员，包括受照顾的人。也佫有西药剂的人啦吼，啊，佫再来就是吼，75岁以上的长辈吼，啊，来就是军人、宪兵吼，遮，遮拢是吼，啊，可能是公费，啊，这个会当吼，伫早倒来住的钓遮吼。即马无甚物公费自费啊，即马全部拢从政府开啊，啊，那是顺序啦。嗯，顺序啦。啊，你公布即个顺序，阮实在是无甚物意见啦吼，啊嘛。全部多好353,000过5,000人。哦。
啊，你都全部你都照起工啊做就好啊，咱就是照顺序嘛。啊，排到咱他来预约也是讲安那，咱就是。对啊，要知影是遐用特权去投资的，遐你要办啊，唔办安尼尔啦。我刚想要问这尔啦，啊无剩的，阮你甲我讲说要创啥，对不对？阮也无法度用特权去投资啦。啊，人迄用特权去投资的遐，你是干那会晓讲尔呢？啊，出一支嘴，淡仔甲念念的，啊，啊无法则，啊无啥拢无，啊未去遐追求。啊，那恁以后大家嘛拢总有，对不对？大家嘛要甲你，大家嘛敢甲你去着啥特权落去投资安尼，对不对？好，好。好，安尼好啦，念念就倒啊啦。所以阮恁也未办了，我知影。特权，佮出国民党的尔，特权。对，啊，着出国民党啊，问题是民进党咧执政，你都爱办啊，无啊，你即种要创啥话啊？是毋是啊？啊，问了到地，滴滴嘟嘟，伫遐印袂出来，咁啊笑破人个嘴个。对，大家交情拢足好呢，私底下踮安尼哪里对立，啊，其实私底下大家交情好甲对立平去。听着，滴着啥中央味尔，就安尼，就讲要印袂出来，安尼笑破人个嘴，有影丢脸丢死了。好啦，当然啦，上早见效是遐投资的啦，遐特权去做的。但是你爱办伊啊，无你叫阮甲办呢？啊，然后较阁用这个过来甲讲讲，阿扁选举靠伊输者较彻底，嗯诶，讲迄个无，你唔办，我啥都要输我彻底啊！你唔着办一两个也起来，阮着输我苦，痛苦安尼，唔知好看。好啊，不得完啊！念一下十个怀胎的。来，咱另外吼，咱来甲报一个吴鸿霞姐啦吼。你讲中国国民党这帮人吼嫌啊，你嫌啦、啊！啊嫌完了的时阵，即马疫情开始咧爆发的时阵，变袂嫌啊啦！即马变讲吼嫌无够人住啊啦！无，嘛是咧嫌讲 A D 也唔好啦、嗯！啊，以前嫌讲吼啊安怎样啊，拄安怎样啊，即马嫌讲 A D 的吼有风险吼进口无够安尼啦。因为无嫌的是啥？你敢知？因无咧嫌讲，啊，这特权的呐，拢无要办啊，因未去嫌这尔啦，因未嫌这啦，啊，所以咱会嫌这个，确实真正叫做劣个啦，哦，对不对？头到尾，头尾嫌个彻底啦。来看这篇啊，咱写啦吼。偷走一组啊，唔当见笑。来，你讲国内的中国病毒武汉肺炎的疫情严重，国民党啦吼，批评中央政府吼，讲买这个外国的预防针吼，无够积极啦。啊，嫌日本吼送咱的这个 A G 的疫苗量伤少啦，连日来吼啊去总统府抗议啦，要讨疫苗啦，更加质疑啊政府吼支持国产的疫苗，就是咧炒股票啦。但是咱那个拍开过去，因这群人所讲的话的记录就对啊啦。哪样人士呢？唔打吼，曾经大的批评啦，质疑 A G 的疫苗的安全性啦。一个吼，曾经吼呼吁政府应该爱提供搁较侪有算支持吼，咱这个国产的疫苗啦，啊，减低这个研究的时间就对啊啦。啊，民进党发言人周刚杰的批评啦，讲国民党对着疫苗的态度吼，前后是反起反落矛盾啦，啊，将这个疫苗吼当作是政治啊，这个输赢的本钱啊，底下咧有诶无诶。你讲今年初的疫苗都打运送来到台湾 ，A G 的疫苗啦，都打运送来到台湾的时阵啦，因这群人包括费鸿泰啦啊，等等就对啊啦，就开始批判讲啊，迄、那个 A G 的吼有问题啦，无好啦，唔打要求卫福部部长讲你要做，你家先带头去做安尼啦，一个要求吼确认讲安全，应该爱吼啊，暂时慢只买疫苗的安尼啦。啊，只讲那疫苗那无好，就卖进口啊，安尼啦。阮愿意等无要紧，安尼啦。甚至吼，影射讲 A G 的疫苗就对啊啦，背后吼有几百亿的这个生理的这个商机啦。啊，今年五月国民党也曾经吼召开记者会啦，称呼讲吼，咱台湾人对 A G 的疫苗有疑虑啦，卖进啦，政府应该爱进其他牌子的疫苗，你卖安尼啦。啊，目前啊，这个公费注射的疫苗，拢总是 A D 的。正讽刺的就是讲，国民党的阵营进前一直咧嫌东嫌西嫌 A G 的疫苗问题足济就对啊啦。啊，对五月中旬啊，中旬开始疫情爆发了后，煞有几啊名哪样的人士就对啊啦。好，即间呢，就开始去做啊呢。立委罗树宝啦，家己爆料讲，伊做 A G 的做完啦啦，称我讲有做比无做较好安尼啦。还佫去用口说就对啊啦！啊，若前国民党的立委黄昭顺呐，五月底申请讲伊现职的这个药师的身份去住院啊，嘛是住 A G 的啦。
包括国民党的前副林馆长吼，张啊，这个张英美唔嘛去住了对个啦，拢已经住完啦，安尼就对个啦。啊，这种插队入去共住的，啊，真正是嫌到无一块对了对个啦。啊，结果吼，拢插队去投资安尼啦。安全性啦，有诶无安尼就对啦，啊，就支持咱国产的啦，有啦。啊，即马讲倒来，即马讲国产是咱政府咧炒股票啦。啊，大众个拢因咧讲个。真正，啊，大家未接受啊！对啊，对啊，啊，真系你有感觉无？陈大哥，你讲了，这大家感觉未接在咧配嘴烂尔，够有路用啊！啊，下在时啊咧讲到迄个，就做中央秘书尹啊尹小梅啊，咱两弟用就属于跟出来讲啊，尹小梅是违法去讲白贼，这叫道理的问题啊，哦，伊叫道理的问题，咱再来等，等看讲未来想要伫婚姻参选的，你个台派有想要伫婚姻参选，恁倒一个要压过。那唔教你拢是咧惊这口罩的啦。嗯。啊，你若政治来惊这口罩就对，若惊到安尼，算你也无路用啊啦。嗯。哦，我着看要倒一个分林嘛，分林。咱无讲全国哦，我是讲干呐分林这个所在，未来有想要参选，还是即马你已经是公职的，你要想要连任的，我看倒一个要去告张丽生，我较爱你看吼，倒一个要去告，啊，你若拢无人告。表示即口即即口罩了，但婚姻都继续回去美乡下巴倒啊，对不对？咱阮五万里的，就是要去拍倒国民党啊！啊，这个黄帝英已经出来讲啊，才清楚啊，这已经有这种所谓道理的问题，就唔管法院认证是安那，你至少这个动作爱做出来嘛。对啦，哎呀，你拍无做啊，也得是啊。你拍无做，咱无话讲啊，咱就掂掂片啊，帮我来讲，司法又搁死啊，吼！啊，上者那个司法搁改革安尼尔。哎，上者是讲这尔，啊，那是讲无人去告，到尾这个代志就像黄昭顺的代志安尼不了了之，啊，是像迄个做啥呢？迄个双和病院，百几个 VIP 拢走去投资，拢不了了之的话，啊，大家免甲费嘴啦，卖。麦克大不会吹暖了，没事啦。那里面看袂落去，讲恁家有管有势的人吼，你看嘛，无排条恁，恁家己拢会当做。嗯，哦，头先讲个 V I P 的啊，迄种假人啊，对啊，假人啊，阿里孙啊，你拢排当来做，啊，应该照公政府的公布，这是袂当的呢。对不对？你都唔是纯属。今仔讲政府讲恁家好假人会当去做，开钱就当去做啊，讲恁家有关系就当去做啊，政府无公布这纯属吼，嗯，对不对？迄个另外一回事，你听好无？嗯嗯，政府是公布纯属的呢，啊。像你拄仔好运嘞，那七十外啦嘞，你明仔开始做滴，我拄仔做会滴。无，我从大哥你嘛是爱叫排队嘞。我叫排队，对啊对啊对啊，伊就我通知一人时，我一人时就来去做啊，哦对不对啊？安尼啊，啊你两个就搁较前个啊啦，你两个哦对不对？我先做，等下看呐。我多啦，因为阮都唔是迄落有特权的人嘛，所以阮就拢叫排嘛。啊，当阮大家拢咧叫排的时阵，阮就想要看这个政府对这个特权的投资的人。你要用什么手段去甲对付嘛？啊，你唔知对阮只交代会过，无大家拢咧守法，爱两个抢红灯，啊，恁爸大家红灯，大家停甲焦掉，啊，叫抢红灯，警察拢袂甲开，啊，干那伫遐创啥？你感觉抢红灯是唔对的，抢红灯足可恶的。有啦，什么人要听？什么人要听？什么贵的啊？无钱无势，我那三条啊叫法啦。对啦，我意思是讲，咱大家拢总无咧抢红灯，啊，结果迄个抢红灯的人过，警察也无要甲开单，啊，无要甲告发，啊，无要甲查落来，啊，咱即马大家在咧戆戆一下，但是啊，所以我下再唔在咧讲，规气全部拢招招去大大婚宴婚宴，拢去讲要做用啦。你咧做安尼个？哎，伊若甲你讲讲，啊，你都还袂搞，你啥要做？啊，中央咪在咧做，嗯，就安尼甲问啊，无中央咪在咧做。中央咪今仔日是拄啊打出工，然后去做啊。有。哎，这是不？无啦，条哥。哎。咱讲即个拄仔拢教头仔读个新闻，同款拢是叫做屁话啦，这叫做喷嘴烂，啊就像你讲个迄句话，啊咱当下咱安尼尔。好，我们问咱个民进党政府，你敢当安尼尔？啊，我问分林个民进党个，也是台派个议员，也是要参选，你敢当安尼尔？黄帝英讲张丽生做有道理个问题哦，因为这开涉公务人员个问题嘛，对不对？有道理哦，恁倒一个要采取行动去甲告，哪拢总无？表示恁全部拢叫张丽生、张玉明这口罩，伫婚姻才甲恁捉死啊啦！恁才拢看袂起，拢输啦，唔敢遐紧干嘛，拢唔敢嘛。啊，那安尼以后我选你要创啥货，对不对？放互伊倒啊，婚姻都好独立倒啊，像花莲安尼啊，对不对？互报婚期去独立倒好啊，吼、哦，是毋是？哈、哦，好，感谢0800-0058-668，圣山公司咱全国免费的叫回专线哈，咱、哦、来进广告来。啊，你好，潘姐，咱陈太太唔在伫咧无？是，我是。啊，你好，我阿星啊。
哎呦哎呦，阿公你食咱的产品袂歹，要甲大家做一个分享嘛。嘿，那嘿那，我家媳妇讲，啊，你食遐好，你有得甲见证一下。哦，好啊好啊。感谢感谢。我是安怎呢？差不多四十几年啊，吼。嘿。诶，头壳疼，头壳痒。哦，头壳疼。啊，你食了拢加加好起。你这个头壳疼戴四十几年啊，对啊。嘿，是。啊，今嘛干那吼，加我好咧。好好好。有当时啊，会讲讲，加正轻啦，差不多好起安尼。这症状算减轻啊，有当时啊，较无像过去安尼遮严重。无，较早是痛啊，讲啊吼。哦。嘿，啊哥吼，迄个我伫台北的时阵就有飞蚊症，嘿啊。哦，白斑啊症，嘿嘿。是。啊哥，白内障。啊，不过我即摆迄个闪电嘛好起，飞蚊症敢那无起啊吼。啊，迄个白内障差不多去年医生甲讲，我两帮拢爱手术。啊，我继续伫咧食你这喜多山咯，我感觉起码感觉有较好起嘛，唔免手术呢。安尼好，嘿，啊，你搁等于检查看卖啊，系无？哈，有搁甲检查看卖啊，系无？有啦，咱这是这，啊是讲哪感觉该？还可以，还可以，嘿。好好好，我跟你是相信，我拢好些。哦，是。啊，我已经88岁啊。嘿。啊，我吼，倒脚的脚掌头啊，吼。胀甲啊，胀甲足深的啊，红红烧烧爱疼啊，静静吼，啊牵下啦，啊，但是拢安尼疼，拢袂卡袂吼。哎呀，唔知忽然间，唔知当时煞好起。不知不觉就对了。不知不觉煞好起，是。我感觉，哎，我嘛讲讲真好安尼。好。是啦，是。啊，人啊问我咧，讲到小白了，对啦。哎呦，哇，真好，真好。啊，妈妈，谢谢你吼。没，啊，你拄则咧讲，迄目睭有迄个闪电，迄个什么意思？迄是。迄个飞蚊症吼，敢那蠓啊咧飞安尼，爱闪电呢。哦，佫会闪电哦。会闪电嘿。你讲头前乌影乌影，这我是知，但是。会闪电。哦，佫有闪电。你隔壁内底迄个吼，迄个才60通话吼。嘿嘿。伊讲讲伊会闪电，啊因朋友啊是因囝拢无爱相信，我讲袂相信，我较早就。哦，你本身有哪有这个症状？如果有迄个经验，我讲有影会安尼。哦。会闪电的，目睭会安尼。是安尼。所以就是讲，你迄个之前戴40多天迄个头壳疼，甲改善落来嘛，吼。啊，来就是目睭像白内障，啊白内障啦，吼，飞蚊症，啊，佮你讲的这个叫做啥？迄闪电就对。嘿啦。迄时啊，目睭当闪一下，有光线了，对啦。嘿，有啦，敢那闪电安尼，安尼，就是安尼。哇，这。自然金金的敢那。好。啊，这改困了呢，这个物件呢，吼。拢无去啊咧。哦，拢无去啊，吼。哦，真好，真好，真好。好，暂时来有影真好。感谢，感谢，好。啊，那比如问再继续跟到小宝，吼，好。安尼，陈太太，感谢你。啊，你住，你怎啊住高雄嘛，吼？嘿，我怎啊住高雄？我人住伫高雄，是啊。二月来高雄。好。啊，我伫台北都拢有咧听你呢。台北都咧听，好。感谢你，感谢你，哈。好，谢谢哈，好，感谢，感谢，好，拜拜。好嘞，感谢哈啊！信康公司啊，这么是广告时间了对哈。啊，多阿先个咧，我问咱这陈太太哦，啊呢，我甲听哦，88岁，比我老母较侪岁，当做我老母啦。吼、哦，啊，讲的话迄个声吼，啊，听详细说，啊，真清楚，啊，无听迄个年龄了对，讲88岁，我实在是听着声，我实在是不想相信你看。吼、哦，所以但是实际上伊88岁了对，伊一个这个毛病咱。为你讲的中间，咱听得出来，真清楚，足明就对啦。才装表，食到88岁，毛病到底有啊？头壳戆40几冬啊啦，迄头壳疼40几冬啊了，对啦。所以目睭退化，迄免阁讲啊，真知影。80多岁靠袂退化，人40、50岁就开始目睭咧退化啦，甚至40、50岁都迄落做啥？迄个白内障啦，都要手术嘞，都要手术嘞。伊阁冻到88岁啦呢。即嘛免手术呢，听种比如佫有一挂瘤，啊，所以讲啥，即就是飞蚊症，种种，迄是拢一个人的老化，迄、那个过程中间必经之道了，对啦。每一个人脱袂过，迄老化的问题，绝对无一个人脱得过了，对啦。40岁开始过去，变过就开始慢慢的老化了，一挂毛病在你身上，因老化的这症状，他都拢差不多拢出来了，对啦。像这种情形，你要找医生，要找什么医生？我要问俺听种比如。那我有的是遐，有的遐，有的遐，身躯是几啊位啊？几啊位啦？袂输专病安尼就对啦。你要找倒一个医生，听众朋友，只有咱信南公司许多三件产品个只，对你的身体靠帮忙，无分年龄，无分层次，也无分男女就对。所以雄心许多啊，这个许多三这个物件咧食，迄、那个过程中间就是讲，让你的点点滴滴毛病会消失掉啊。你食这个啦，食这个，无你这种。
老化的过程中间要吃什么，我都想无了对啦。你听哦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详细的话，一个安尼甲将这老化的过程中间动活起来，可以延长迄老化的时间，安尼比别人活得较快乐，活得较有自尊、尊严。免艰苦过日子就对，信诚公司祝福你就对吼。有任何不了解，你拍电话，甲咱做详细询问。咱信诚公司的免费教会专线电话：0800-0500-6688。0800-0500-6688吼，这是咱全国免费的教会专线电话吼。来，咱即摆是厝内个别信山公司产品十罐的朋友，咱独加上三罐以外，咱还够提供济济精品，要来互朋友做挑选。要十罐的朋友呢，你会当啊经一支十四寸，请咱台湾制作旅行的巅峰。你要甲金蒙特胶，伫咱台湾省啊大牌子，热天的无摊啊一领，即拢会当。经金钻不沾超过一支32公分宽，经信山公司另外有30粒装的保顺件，惠安所需6000金入名30粒。这种会用一，咱一道经一项为原则。啊，另外一处呢，个别信山公司产品五罐的朋友呢，都加上一罐以外，咱同款有提供济济精品，要来互朋友做挑选。买五罐的朋友，你当阿经36保温杯一支，你要加经白沙湾起过一条，经彭王彭泽半打，经无换季的洗头毛整一罐，无换季的洗衫整一包。这种会用一咯，咱一道经一项为原则。0800-0500-6688，这个是咱全国免付费的机会专线电话。来听众朋友，咱最近这段期间啊，这个台湾的疫情真严重啊，所以吼，咱啊遵守着中央疫情指挥中心啊，以所来啊这个啊交代的政策以外，就是吼挂好嘴安啊，手洗好清气，卖去人客人的所在吼以外吼。咱就是遵照着医生的吩咐，咱有看到济济医生，尤其江秀山医师就对啊啦吼，伊咧讲对抗中国病毒武汉肺炎上解好的方法，就是增强免疫力，增强抵抗力。听众朋友，长期间你闹咧听信山公司的见证大的朋友，应该拢有听到真济使用者，伊讲伊咧使用过程当中。未个再感冒啊！以前做过感冒，感冒这是属于病毒性的感冒吼，流行性的感冒，去病毒感染就你得感冒啊！啊，以前抵抗力无够，免疫力无够强，当然实话吼啊，胃着你得钓钓啊！使用圣山喜多山过来了后，都冇得个感冒啊！就算讲歹用去感冒的话，嘛拢轻镜头的吼，轻微的哦，即、這个轻微的镜头吼，这個。代表的信山公司啊，这个喜多山，伊确实是会当提悬吼，啊，增强免疫力吼，啊，增强抵抗力吼。听众朋友，这段期间，咱多多来个使用吼，对咱绝对有真大、真好的帮助吼。中国免付费教会专线电话：0800-0500-6688。来接落来，要邀请听众朋友做来欣赏这首的歌曲《过金花》，最后一张批。心一边又一边
乡亲阿伯爸爸无奈已经甲人定亲缘，祝我快乐，祝我幸福，最后祝我事业成功，得到美满婚姻。既然违背良心，何必假无情？一滴情泪滴落土顶，伤心来回心，含着满腹心酸慢慢写起，最后一封的回信。再会爱情，再会爱情，从今以后无论海。大家好。